早上好，中国！现在我有冰淇淋，我很喜欢冰淇淋，但是《速度与激情9》比冰淇淋《速度与激情9》我最喜欢。所以现在是音乐时间，准备1、2、3，2个礼拜以后，《速度与激情9》2个礼拜以后，《速度与激情9》2个礼拜以后，速度与激情9，不要忘记，不要错过去电影院看速度与激情9，因为非常好电影，动作非常好，差不多一样，冰淇淋再见。